秒针脱落，表盘也被撞歪了。这种情况如果送到官方去维修，表盘大概率是要换的，再加个保养，费用基本在2万以上。今天我们就挑战用官方1/10的价格来帮表主修好这块表。表盘的盘脚已经断在了机芯里，导致表盘无法固定。撞击把小秒轮上的轴给撞断了，插在了秒针里面，这个需要给它更换一下。新的轴已经换到小秒针上了，来看一下前后的对比。现在秒轮已经修复好了，接下来就是今天的重头戏——修复表盘。先在表盘后面开2个定位槽。现在表盘已经给它修复好了，来装上去试一下，完美适配。维修完成，我们来检测下走时，看这块表需不需要做保养。走时数据没问题，不需要做保养。但这块表还需要在我这儿再观察几天，确保没有任何问题之后才会交付给客户。